第一次开始啊。照例呢，要跟大家呢介绍一下我们佛七的一些规矩啊，还有这个刚刚呢已经跟大家谈的这个我们怎么拜佛啊。那么呢，在整体上佛七呢的内容呢其实分成几个部分，殿内殿外啊。佛七啊，它的原意呢是说念佛七日啊，并不是说什么有人说什么念佛啦，打掉我们的第七意识啦什么的，这衍生的太多了啦啊，没有什么要。没有不需要打掉第七意识啊、没有这样子，意识也不是把它打掉可以打掉的啊、这个都是啊，这不知道怎么搞的，衍生出这种说法啊、其实七呢就是啊，若一日乃至七日啊，一心不乱啊，那个经文上讲的那个七，那么是这个意思。那么所谓的佛七呢，是指的说啊，念佛七日啊，那么就是。那么为什么是说讲打呢？啊、那么或者你讲做，那就不是去做个什么东西出来啊？啊，那念佛七倒是可以的，我们来念佛七。那么打呢，有一种动作啊，就是说去进行那个修行啊的意思，并不是打掉什么。佛法从来不用打击的观念来做修行的，啊，是讲超越认清。啊，并不讲打击啊，那么这个打呢，并不是用来打击的概念啊。首先要证明一下啊，所以我们说啊，这个参加佛七啊，共修。那么若一日乃至七日，那是经典上的意思，那是一日或者七日都可以，也就是乃至下至呢，这个一念啊都可以干什么呢？我们一心不乱，就能达到这一心不乱为目的，啊，那么这一心不乱是指的哪一个一心不乱呢？是指的说我们愿求生极乐这一念心，是这个心，没有别的心，就一心一意那个一心，啊，我们一心一意的要做什么事，没有别的念头，什么事情我挡不住啊，挡不住我啊，我就是一心一意要做那个，那就是那个一心呐，啊，是这样。那么为了这个目的，所以我们来啊参加这个佛七的法会。那你要是不能七天，那么乃至于呢这个五天呐 啊六天五天呐、乃至于三天呐 啊甚至于一炷香啊都是呢结这个善因缘的啊大好因缘。那么这也是常住呢的自修的功课，那么跟大众一起来共修啊。有人说啊，这是不是法会化了？也不尽然了啊，并不是说把居士排除在外了，这样就叫做专修啊，有居士就叫做法会，其实也不尽然是这样啊。智者大师当年呢拜法华三昧忏的时候，其实是有居士来参加，这人不多啊，他总人数的二三十个人以内啊，他不要人多啊，不好带啊。那你像中国大陆早年呢，有一些禅堂啊，在接引众生的禅堂呢，他也是有让居士进去的啊。当然专修的禅堂是没有，因为修禅法是静中用功多。那么呢，居士跟出家人这个氛围用心是不再一样，所以只有在很例外的情况之下呢，才有那个在家人进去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有一些都乱了套了，不要说在家了，连女众男众都坐到一块儿去了，好，那这个就不恰当。哦，不要说女众了，那比丘尼都不进去比丘的道场，啊，比丘的禅堂都不这样做。那是因为他用的是静功，那佛七呢？基本上静功有，但是不多，大部分都只要刚刚稍微静一下子，那是要调息。主要他是念佛若一日
乃至七日嘛，那么他就是一念佛，这个念当然不一定是口中念的，但是我们是用口念生礼拜啊，还有呢这个行仪上的绕佛，这些来完成这个念啊，来配合这个念，所以他的动中用功相对多。再来呢，他的所缘境呢是很明确啊，所缘之境就是念佛，大家都念佛哦，那不是你的禅堂里，你就坐在那里啊，打瞌睡就不提了啦。你说个人用功啊，这个人参话头，那个人念佛，这个人在持咒，那个人在打妄想，那就没有一个共同所缘呐。好，虽然就是身上的坐椅姿是一样的，但心念上的所缘理论上是千差万别，那整个氛围上就不太一样。虽然动作是一样。那佛七就不同，佛七基本上大家身口意乃至于愿这四样都一样，身一起拜嘛，一起绕佛嘛，一起拜佛，一起静坐念佛，身一样，口那个异口同声呢、啊，哦，共称佛号，口一样，意呢，那么意念呢，大家都这个意念。在那个你的意志都是意念佛号，那念清听清记清楚都是在意念佛号。那愿呢啊，大家都愿生极乐世界，所以说身口意愿四安乐行啊，四种安乐行都一样的，所缘也很明显，很明显。好，你不想求生极乐，你不会来打佛七吗？来这里结个缘，被拉进来结个缘的是有了，但是你不会真正打佛七嘛，所以你这愿是大家一样。好，那么呢身体的行仪一样，口里都称念佛号，意念上都在意念佛的功德，思维佛的法义，所以这个身口意愿是一样。所以基于这样子的因缘呢、啊、他呢这个身俗共修呢基本上是利大于弊的，基本上是这样，啊，啊，当然你说人多了，有时候人多，哎，声音容易持，这个互相支撑，啊，那么用耳根来协助，这个就跟个人在那里进修，个人坐禅，哪怕你有一个人坐在你旁，坐在禅堂里，一伙人坐在那里就坐禅，那是各自用功的，兄弟上山各自用功，可是呢，这个。佛七呢，因为大家一起身口意愿都一样，那就可以互相支撑啊。那你在懈怠的时候耳根还可以用啊，你在打妄想的时候，大家呢用共同的身口意啊来支撑呢，会被带上来，所以它是利益大于弊。那弊当然就是说啊，人多啦，可能行为不齐啦，哦，有人去上厕所啦，进出啦，所以就挪动啦，大概就这样而已。所以说古来呢，佛七就不鉴别生俗，也不鉴别男女众，哦，当然有些道场会鉴别，哦，上下云老和尚的道场他有鉴别，哦，但是外面在他在打佛七，外面的一般给居士打还是没分。那我们呢，因为出家人也不多，我大概有6年的时间呢，都是自己打，那人数也不多，那大概把这个方法琢磨起来，那么后来我们就开放啊，大家你年年人数有增加呀，基本上其实是啊、力量很大，那护法神呢也特别的容易护法，哦，因为怎么样，一个罗汉一个波嘛，固然诸位是居士啊，出家师父啊都有。但是呢，就是无量劫以来，每个人的福报因缘都不一样，所以引来的这种共修的这种护持之念呢，也就不一样。那么这样子总合起来讲啊，这个大家打佛七呢是利益很大的。那么其次呢，打佛七呢就分成两大项，来这里佛七共修呢也分成两大，一个是殿堂内的佛七，一个殿堂外的佛七。你说哪有啊？殿堂外什么佛七啊？
你要知道啊，殿堂那一天就是九小时、十小时，一天二十四小时，有一半以上在殿堂外。我们今天讲打佛，其实打七天，是七天。我没有说，这个什么呢？七十个小时，我不是这样讲的。你们大家来参加也是来七天佛七呀、啊。所以说佛七呢，理论上说，佛七这段时间不分殿堂内、殿堂外都是佛七，这点观念一定要懂。哦，你不是来参加一般型的法会，这个不叫规矩，这叫做你们用功的一个约定跟认知。古德讲啊，挑柴运水无非是禅。我们来打佛七呢，是七天哦，不是七十个小时哦，一天念佛在殿堂里十个小时哦，其实多一点呢啊、哦，那简单讲是十个小时哦，那就十个小时的佛七，每天是十个小时的佛，其他时间呢哦，又散乱，滑手机、聊天啊、嗑瓜子儿，这个到处晃，闲散杂话，那是效果就完蛋了。所以无论僧俗，无论常住，无论是出家师父，无论是在家人，这是佛七当中要摒除外缘。殿堂内，这个拜佛、绕佛、静坐念佛，啊，无论是观想、观相、持名，还是实相，你怎么用都 OK。那么在行仪上，身口意愿大家一样。那么出了殿堂呢，就还是佛七哦，这点大家一定要记得。那么他应该怎样？应该是念佛。除了打扫的工作，大家有一点啊相互沟通以外，理论上说睡在你隔壁的那个人叫什么，姓啥叫谁，应该你都不认识才对。好，你来这万佛寺参加佛七，不是来这里打公关、拉关系、建立未来生意场的这个什么关系？不是。你说要结西方净土缘，那就不用问来问去。你睡你的，你吃你的，啊，你念你的，啊，将来到极乐世界，自然有他心通，自然都会认识啊，不必现在搞交换明信片，交换名片不必了，啊，阿弥陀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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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阿弥陀佛，刚讲话这，我只刚讲话这，我入共入追，啊，那就不必这样了，啊，这是闲杂话等，嗯。你要说越用功，你就越想找人讲话，业障会现前啊！那不讲卡参戏啊，不说惨过死啊。所以疗方里的静，用餐静，工作时间静，一天二十四小时原则都静，去上厕所也静。啊，你也来，那个上厕所你也来，我也来，连这个都需要问吗？啊，这个都不必了哈。那么呢，我们出家师父呢，固然大家共住在这儿，这七天当中，除了工作以外，最好呢也是六亲不认，啊，你吃你的饭，啊，我喝我的茶，啊，各自用功。那么念佛笃面不相似，啊，你念你也，我念我也。但是呢，佛期过后，大家就要相互的怎么样？相互劝勉，相互交换意见，这是很 OK。佛七当中呢，啊，不要再相约喝茶，啊，乃至于聊天，啊，也不必交换念佛心得了。那么呢，念完佛了之后才来交换，这七天心得累积完整了再来交换，无论生熟都如此。但工作当中需要讲话的，再讲两句，哦，可以，那这才有这种感觉啊。啊，像昨天呢，世华印经老板来啊，那么我就跟他讲啊，你不要这什么周日周一来啊，那除了是像那个立法委员是不得已我们要配合他，不然我所有的事情我都往外排，要不佛期前，要不佛期后，所以我昨天要他昨天晚上来，那昨天台北赶下来已经九点，是这样啊，哦，所以呢，这个做得到的情况下，尽量排除这些外援。任何时间专心念佛，不在殿堂内，你也阿弥陀，阿弥陀，阿弥陀，心中意念，心中意念。
哦，那么呢，难得啊，我要告诉诸位，无论生熟啊，我们的岁月是有限的，打一次佛七，少一次佛七的机会啊。一生当中几次佛七哈、哦，如果不好好修行回向发愿哦，我告诉你，一生当中你有几次有福报打佛七，那就不一定了。你看佛七当中，没人干扰你，那没人要你煮，没人要你穿，没人要你洗，啊，只有说让你扫扫地这样子，保持一个环境整洁之外啊，几乎你不用烦恼什么事，啊，世间的事不用烦恼啊，吃饭的事不用烦恼，煮菜买菜，这个不用烦恼，你只要好好念佛。那么这样七天，你想想看，我告诉你，你有钱你也买不到。啊，我们的居士昨天呢、啊、就忙到了啊，十二点、一点、两点，为什么呢？我知道他们是一点、两点的。我昨天呢、啊，基本是没睡。那么呢，因为在写文章呢、啊，有人呢居然在三点钟偷偷还回我讯号，回我的赖讯息。啊，那么这个人现在呢在大寮里头忙，你看他昨天肯定他忙到一两点、三点了、啊。啊，是这样，诸位啊，这个是人家这样子的，人家不是不会娱乐呢，啊，人家干嘛这样子劳累来啊？就是冲着我们要修行嘛，求生西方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记得，这个福报难得因缘，不要再把这个福报拿来滥用，一定要多念一秒是一秒。多念一句是一句，少说一句话，少造一次业，少升起一个念头。哎呀，一生当中多少是这个机会啊？嗯，不要说没因缘啊，不要说啊，都来万佛寺做义工而已。现在就是要讲用功啊，当然上班的人没办法，那个没上班的人就不要带孙子啦。哎呀，顾老公顾老婆，这个顾儿子顾媳妇儿顾你家的狗狗，哎呦喂呀，临终你顾的这些人没一个人会甩你的，我告诉你，巴不得，不好说巴不得你早点走了，但是呢，如果你真的生病了插管了、哦、一天请那个特别护士请个什么呢，一天要2000-3000的，人家还真的哎呦，钱无够，安尼啊，你嘛较巴托的，要走你就紧去，莫甲开了了。莫讲人无友好，你钱共开了了，人是要哪过日子？对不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咱们念佛人不求说活得多好，我们求往生自在。那现在就是给你机会了，你还在那混，多没意思啊！啊？你有没有这样？你来打佛七有什么意思呢？啊，大家彼此辜负，是吧？所以啊，要给自己下一个决心。这第一堂课啊，第一次开始，最重要就是让你下决心。等一下呢下来的时候呢，这个出班了之后，赶快到佛前去发愿。啊，我这个佛七为利益众生故，为成就我往生极乐净土，将来回入娑婆故。为世界和平，两岸无争啊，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故，啊，让我呢能够这个佛七呢能够真正成就，要想发愿哦，啊，你不是来参加俱乐部的，啊，哎呀，输啊你叫啊，无去拍摄啦，你跟输叫无关系啊，啊，只是说我还是会叫你们一下子，昨天我还是呼吁一下。啊，要来参加啊，生死四大 啊，但是呢，按赞的人很多了，啊，真正来的人很少啊，哎，这个什么，万人响应，一人出席，常常是这样的，就是要有缘的人要来念佛啊、哦，所以把握自己的因缘，好因缘，若一日，若二日，往是三日、七日，不管你来几日，我们给你开方便，但是来。就得要尽力用功完真的，若我如明日而死，
就好像我下一支香我就死掉了，我多念多转，懂吗？好，要这样观想哦，要这样观想，观想死之将至啊，要这样观想啊，常念死字啊，这个道业至善至诚啊，这个印光祖师这么讲的呀 啊那么要这样念啊，这规矩也是有理由啊，要帮助大家，不是来挑剔各位。我师公啊，上主下云老和尚啊，他慈悲啊，我是不敢这么做的。那他老人家慈悲啊，他干嘛？他派好多红卫兵啊，他派好多的那个什么呢？这个叫做名为护妻，其实哪里叫护妻啊？简直就是纠察队，专门纠察的，你知道吗？一个佛妻哈、哦，都有六七个纠察，专门管你吃喝，有没有偷偷讲话，有没有打瞌睡，好凶啊！我师公都会派这种，啊，都在家居士哦，很凶悍，你讲话他就揪你出来，然后呢，干什么？就让你挂牌子啊，很大的一个牌子啊。黄色的牌子就挂在你的海青上面，黄的你看多明显，黑色的海青挂黄牌，上面写两个斗大的字，长舌阿娘喂，长舌妇，那个长舌还昭告天下，你知道吗？就挂着哦。还有的更惨，屡劝不听，挂两个长舌。我说你是五星上将，挂勋章。还有呢，一坐下来就睡觉，困，搁困，家一摆给你吐，哦，你醒起来，阿弥陀阿弥陀阿弥陀，搁困去，搁给你吐第二摆，第三摆，领奖状，再挂一条，懈怠，也是黄色的，黄色牌子，然后蓝色字。你看怎么样？要不要我去做一下，来让你们掉？说我师公很慈悲啊。他有一次跟星云大师讲啊，他说：“我让你打佛七啊，你要不要把你的信徒？他们两个人早年就是在我师公还在的时候，他们关系非常好，好到差不多穿一条裤子这样，道场可以交换。本来我师公是在花莲。”那个雷音寺的样子啊，那星云大师是接呢什么呢？接凤山莲社，但那时候凤山莲社很破败，那么星云长老呢，他很想要做一点什么事，他说：“哇，这里这么破败，怎么做事啊？”那我师公是在花莲，他就说：“好啊，那么我们俩来交换嘛，你的庙给我，我的庙给你。”他就这样，就这样交换了，啊，是这样。后来星云大师那一边。什么那个他的徒弟就在那边等他哦，因缘如此。那么呢，他有一次就跟他讲说：“哎，你那个信徒啊，要不要来一起参加我这个佛七？”那星云大师问他说：“哎，你的佛七是怎样？精进佛七怎样？”他说：“哎，精进佛七没怎样啊，就是中午过后不吃东西啊。然后呢，一天要求到拜一千拜。他说一天九支香之外，再外带一千拜。”哎呦，星云大师一听，你要把他搞死啊，又不能让他吃饭，又叫人家拜那么多。我师公说：“嗯，这样要消业障，这样才可以。”所以他的好朋友跟他讲，都不要这样弄，他还是这样做，做到今天呢。那我是不敢这样要求啦。哎呀，真的叫你们拜，要你们来就很难了，叫你们拜。哎呦，叫你们拜一千拜。拜托诶，叫你卖公威的可惨死啊，搁叫你一千拜，糟了了，跑了了。所以呢，我呢没他的德恨，也没他的威德啊、哦。那我想说，我要把他的方规告诉你们，也算是我呢感念的感恩他老人家呢这个教育之恩呢、啊。啊，我师公啊，当然我师父也要感恩呐、啊。我谈到我师公，就这样。
那么呢，这个我们的绕佛用了我师公的这个调子，没有用上善下云老和尚。老和尚也是我的一子的师父啊，哈。禅云老和尚，我亲近老和尚更多，我做他侍者过。那所以我们的拜佛呢，是用老和尚的云老和尚。绕佛没有，是什么原因呢？是因为这个早期呢，我们的年轻人也多啦，有时候心比较躁动，那要他念拜绕佛用慢的，有时候他会觉得这个太慢了啊，是这样。那后来第一个是这样，第一个是也是我纪念我师公啦，哦，那么就把他的绕佛的方法用进来用，所以他就没有用蔡云老和尚的这个哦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这样慢了就没有。但其实这个味道非常好，不过大众共修啦，有时候这个速度上怎样呢，他这站在那里，哦，站在那就睡着了，那太慢了，哦，是这样。但他真的用功起来的话，这个也是很好的调子。我自己用功，我还会用回来。那么我师公的用这个调子呢，这个也很好，哦，用很好的这个调子呢，这个是他们早年从外大陆那边传过来，苏江苏一带早年有用这个调子。后来我们台湾的长老很多，就是江浙一带的长老啊，堰口啦什么的都是从江浙来，苏派啊，江苏嘛，苏派浙派也有哦，这样子啊，有的都混了啦啊。当然他现在有台派，台派其实是有一部分是属于什么呢？就我们讲的那个什么呢？这个焦山，说，那个什么那个鼓山调，鼓山调也有一些鼓山、郭山，更早日据时代就有鼓山调，嗯，啊，这不提那个了。总而言之，这个是一个综合的。我们的念佛绕佛呢，这个绕佛用了我师公的这个调子。那么这静坐回来静坐的时候呢，就再用回了这个这个念四字佛号的时候呢，就还是恢复那个一般的这个莲音寺的这种调子。不过这个莲音寺调子好像后来也是大家都这样用，就不太那么明显啊，哦。那好，那么这个就是拜佛绕佛跟这个静坐念佛的情况。好，就是两位长老。那么晚课大回向的时候呢，都不是两位长老，都不是用两位长老啊。那么用谁的呢？就用的是这个真华长老，他当年传过来的。但其实别地方也有，就应该是灵岩山当年的这个调子。好，哦，是这个调子。这个调其实也是台湾也都有流传啊，因为他上真下华长老呢，他也带佛七很多，也是有这样。那么这个调子呢，就是不会太慢，也不会太快，在晚课的时候呢，这个很不错。那么这当中的这个什么呢？跑西方，就保留了真华长老还有我师公的这个做法，云老和尚没有。蔡云老和尚没有这样，他就慢，他还是比较慢一点。那我们就要讲求的是接近那种禅堂的跑香那种方式啊，哦。不过我们人多了，啊，就要这样折来折去的这样。这个先顺便跟大家讲一下。所以如果你穿袜子的话，要注意啊，不要滑倒，啊，哦，要注意这个事情。大体上呢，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些佛器的仪轨都是有所本的。啊，是这样，那也是有当年的考虑。那么把它讲，我们觉得大家当时几位师父啊，也觉得优美的或适合的，或在动作上面，相合的把它保留。
那么这种佛七呢，其实以跟大陆来比较的话，最大的特色就是云老和尚的拜佛、绕佛啦、静坐念佛啦，这基本上通天之下汉传佛教都有，就是这个拜佛是特色。所以我们今天用了很长一个时间呢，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拜佛。哎呀，拜佛真是好。再来呢，拜佛是有古德的这个什么呢，这个法义的基准。世亲菩萨就有说礼敬门，礼拜，礼拜就礼拜啊、哦、称念礼拜。这礼拜就是身业，身体啊，身体这个业。你看我们造业杀盗淫就是用身体做，我们现在再用这个身体会造恶业的身体再来礼佛动筋骨，这比你这样子简单坐在那里念佛啊，是要耗费多一点的精神体力等等。那这样当然就是什么样，相对的你要多用心，多用力气。我师公讲啊，他说他常常要人家念大声佛，他大声来，大声一点念出来。我都不太敢这样了，我只是讲我不敢叫大家大声啊，我说念出声哦，我顶多讲到这样而已啊。现在人脾气不好啊，我不要随便惹火大家啊。那他都不一样了，他就你要你不出声了，或者张嘴巴，他觉得不够大声，他就走到你旁边，他就走到你旁边，你再不出声他就跟你瞪着你，最后就直接就讲他多心啊，大声一点。人家就问他了，那你为什么要叫人家念大声？他说大声念见大佛，小声见小佛。其实这个话哈，当然不是这个意思，那个话中有话，他的意思就是说你大声就要耗费力气嘛，你念佛你平常呢造业吵架啊，那么说谎那得耗尽力气，不会累，整夜聊天不会累，你像念佛了怕累啊，口业清净，你念佛是最清净的，你清净你怕大声怕累，他意思是这样。不过当然呢，他也并不是说不能小声念的，比如说那个静坐止息的时候，那你就不要念了，养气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大声一点念，也不是从头呼喊到尾，就是你大声前半段三分钟，换他大声三分钟，接着换他大声三分钟，哎，这接起来大家这个气氛就很昂扬，很提起，因为你静坐着容易打瞌睡，那么就有这种声音的那种震撼，容易让你耳根得利益，耳根有1200功德，啊。这个能够灌入，是这个意思。所以大家要尽量佛七当中啊，尽量的出声。哦，就好像是划龙舟啊，大家在划呀，你不划啊，你就拿个桨在那做假的，滥竽充数，有没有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啊，你看这样就不好了。所以呢，能力范围内就是什么，大家的声音你就跟。也不要你太特殊，你懂吗？啊，人家是低调，你是 F 调，人家是降大调低，你呢是升调 F， 你惊西人，听起来你的声音就怪怪的，动大众心，与大众舌根同转啊，声音入大众当中，听是听回大众的声音，不是听你个人的声音，个人声音要融入大众。听懂吗？再来，不要追，不要拖。追就是说，人家那个地钟在打了，打得很好啊，那你就跟对了，这个速度就对了。你不要追过头，好像你超过木鱼的声音在念。无论是绕佛、念佛、拜佛都这样，你不要超前，那你不要拖后。拖到后头的话，你就有气无力的，旁边的人会听到，乃至于地钟的人都会听到。哎呀，让他打得不顺，让别人念得不顺，这不行，一定要与大家的速度一样，音高音低要一样，这个时候声音大声那就 OK。
你这是音调跟人家不一样，你大声的糟糕，这点你自己要衡量。再来，好吧，就算你声音就特别奇怪，你也要念出声，可以小声一点，不要干扰别人。大家，你自己的耳根要听到，六根都摄，眼睛为闭或瞻仰佛，耳舌根念佛，耳根听佛，身根静坐，那么呢，意根念佛，意念佛的功德，求生极乐，意念往生的本愿、心愿，这个那么是六根都摄吗？我们来打佛经，就是都摄六根，净念相继，就是要这样，所以一定要出声音啊，不要呢这个不出声音。好了，那么这是这样子，整个佛七呢大概原则是这些。再来就讲的下了殿之后，刚刚讲到了说要敬语，接着呢敬语哈，不是用手语哦，不是用眼目传神哦，怎么讲？除非有事，眼神或者用语言交换意见以外，佛七要打得好，下殿之后眼神不相接。我们在戒场里头啊，在禅堂里头啊，都会这样讲，老师父或者是维摩师父或者是僧职都说，目光收起来，眼睛收起来，不要眼睛相接，眉目传神。嗯，不可以，这就是在动念头了啊，不需要，这第一。所以说六亲不认，为什么六亲不认？因为没认得啊，那眼睛就没看啊。啊，我师父以前做过禅堂，那我亲近过一位长老，啊，叫做文界长老。他说，禅堂里头共坐三年，就坐在隔壁，一直到他离开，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。你看古人用功这样子，坐在他隔壁三年，不知道他名字是什么。所以佛门里头正用功的时候啊，你不需要做公关，懂吗？是最好了，跟外在完全阻绝。你都变点咩哩啊哩？我看到伊无甲打招呼，伊唔知甲我怨叹袂。好，我们话说白了啊，眼神收起来啊。不过工作的时候不应该啊，工作的时候当然要协调一下，这是例外啊。或者是他有工作的人，他要观察你。做对做错当然是例外，我是说平常没事儿，不是公事的时候。如果你觉得不太好意思，那么就眼神不对接，眼睛头点一下，这样子是不太好意思当中勉强这样做啊，勉强这样做啊，这样不失礼，互相不失礼啊。我已经公开说了，就不要担心了啊。那再来呢，这个衣服的着装呢，就是上殿尽量的海青幔衣，有幔衣带幔衣。用斋一样，跟上殿等同。那么下了殿之后呢，你尽量穿宽松长袖衣裤嘛。那么宽松，注意不透明，然后呢，这个宽松长袖啊。不要裙子啦，短裤啦，两根脚毛茸茸的啊，两个男生啊，这样都不太好啊。也不要太紧身啦， 透明啦，这都不好。这平常到寺院里都要这样啊，不关乎是什么时候。再来呢，这个药食中，今天有没有受八关斋呀？有受的八关斋的人晚上就不用。那么呢，没受八关斋的人，你可能会肚子饿啊，或怎样？你如果有病，要不要跟常住讲一下啊？那么怎样？要不就尽量的就不要用啊，我喝点果汁啦，或者跟常住讨一点什么泡的东西啦。真的有病的话啊，这样可以。不要去外面买东西，躲在疗房里吃，你对别人太不尊重了。人家在过午不食，八道甘都没腰了，你讲个叫松快。我没有受八干斋戒哦，要不要吃？好香，你就等于在跟人家讲这种话。所以不要在疗房里头私藏饮食，引来了这个什么呢？这个虫子啦，蟑螂老鼠，那也引来别人的动心。哎呀，罪大恶极啊，莫扰道人心啊，不要做这个事。
哦，你真的实在受不了，你到外面去去用餐，去吃什么？不过话说回来了，真的实在受不了了，你就跟常住讲，看看有什么可以让你泡的啦。不要为了一个晚餐没吃，让你佛七打不亮，打不好啦，也不要这样哦。那真的实在肚子饿，你就跟佛菩萨求忏悔啊、哦、啊，怎么样子？大概就这一类的。再来就是工作，工作的时候你也念佛，但是要把工作做好。拖地就好好的拖，扫地好好的扫，洗碗好好的洗，行当好好的行，心中念佛，工作不妨碍。你们说我在念佛，这土地乱，那地上乱扫一通，厕所乱扫不行，啊，这个福慧要双修，啊，这个是要这样要注意，啊，也不能嘻嘻吼吼，啊，一个咱大家拢大人啊，我们这里都大人了，啊，工作分配了，啊，还用不高不兴的这样，不太恰当。当然有一些道场呢，它是人员充足。他也就算了，你也就专心念佛就好。那我们这里还会分配一点小工作，重点在什么意思啊？在让你懂得福慧双修，让你知道一切的因缘得来不易。再来就是顺应古德所说的挑财运水，无非是禅。生活当中就是要念佛，你要学会这个。广钦老和尚说，边做事边念佛，边念佛边做事，福慧双修，我们就是要这样做。这是法门之一啊，所以我说你出了殿堂还在佛七啊，我今天叫你出坡，我告诉你少你一个我不会比较脏啊，我没有说你一定要来怎么样出坡才好啊，你不来打佛七不是就没有你的事吗？为什么要你叫出坡？因为那也是修行的方法，要你在动中能够念佛。法华上面忏里头就讲到了，进忏堂念一心不乱，那是理，那在外头，那么就随缘历尽，也是一心不乱，也是这样讲的，懂吗？懂意思吗？这中国佛法的特色就是在生活当中能够一心，你念佛当然也要这样啊，啊，要你练习，这本身就是法门之一，不要认为说，哎呦，常住占你便宜啊，人家哪个道场都没这样，哪个道场没这样，我们也尊重。哦，各有道场手眼不同，各个道场手眼不同，教导人的方法不同，我们这里教你的是这个意思啊、哦、不要滥起分别啊、哦、不要滥起分别。好，就是跟大家讲到这啊，我们回向啊。